大家好，我是 Molly， 今天来跟大家盘点一下那些嫁得好的明星。刘诗诗吴奇隆，虽然两人年纪相差16岁，但吴奇隆对刘诗诗有多好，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。为了娶刘诗诗，向来节俭的吴奇隆说了一句，对于婚礼他没有预算。这么一个节俭的人，为了给刘诗诗一个最完美的婚礼，说出了这般霸气的话，瞬间男友力 max 帅得让人移不开眼睛。谢娜和张杰可以说是娱乐圈的模范夫妻了吧，两个人也是经常给我们撒狗粮，所以当别人还在爱情里苦苦挣扎，为事业打拼的头破血流的时候，孙怡和董子健这对90后明星夫妻安安静静的去领了证，没过多久两人就晋升为父母了。两人从不掩饰，经常互动撒狗粮，网友表示这就是嫁给爱情的样子吧。孙健身上有着古典美女的温婉气质，生活中的她单纯善良淳朴柔和，她真实不做作的演技也得到了大家的认可。特别是他在《甄嬛传》中塑造的锦溪姑姑，端庄大气极致聪明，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2007年孙茜相亲认识商人蔡远航，2013年两人领证，2017年诞下儿子。据传蔡远航为某公司副总裁，婚后对孙茜非常好，一家三口幸福的刚刚好。说起王丽萍这个女演员，大家第一反应就是吴镇宇的妻子。他27岁的时候去香港工作，晚上在酒吧遇到了吴镇宇，二人一见钟情。后来吴镇宇为他举行了两次盛大的婚礼，结婚后他就变成了全职太太，专心守护着家庭，并且婚后17年他从未做过一顿饭，真是被宠上天了。有人说孙俪上辈子一定拯救了银河系，这辈子才能遇到令人羡慕的爱情和三个可爱的孩子。的确，孙俪的幸福众人皆知。1995年，孙俪和黄磊一见钟情。2004年，二人领证结婚，婚后育有两女一子，他也淡出荧屏，全心全意的在家相夫教子。